美国国家航空航天局日前在社交媒体上分享了一张冥王星的照片。该局表示，这张照片呈现出这颗矮行星最真实的颜色。新视野号是第一艘造访冥王星与其卫星的太空船，而且预计也将探索古柏带。古柏带类似于小行星带，据信拥有许多太阳系生成时所留下来的小型天体。该局指出，新视野号在距离冥王星35,445公里的位置拍摄了这张照片，它包括了冥王星的心脏部位，也就是相当于美国德州和奥克拉荷马州大小，由氮和甲烷组成的一片冰河。冥王星的表面有坑洞和裂纹，表面的颜色为白色、棕褐色和红棕色。在这张照片中，白色和棕褐色从上方往下延伸，直到接触红棕色表面，有一部分看得见的心脏是白色的。NASA 在2015年也曾公布冥王星的一张伪色图，这张图片系极有一种被称为主成分分析的方法，来凸显出冥王星不同区域之间的细微颜色差异。冥王星的宽度只有大约2250公里，差不多是美国东西岸距离的一半，或是月球宽度的三分之二。它的平均温度为华氏-387度，表面覆盖着由水、氮和甲烷组成的冰层，可能拥有岩石核心和深海。科学家在1930年发现冥王星，它原本被视为太阳系的第九颗行星，但在2006年被国际天文学联合会降级为矮行星。NASA 在2019年展延了新视野号的任务，这使它能继续服役到2025年。